看到了这个在夜市很火的芝士榴莲饼，据说一份就卖到了30多，切开后是爆浆的效果，看起来超好吃的好吗？今天教程给你们弄来了，准备200克高筋面粉，加盐，半瓶纯牛奶，一点食用油，给它搅拌均匀，然后揉成小团团，盖上保鲜膜松弛30分钟，准备一些榴莲。我有一个疑问啊，就是为什么以前我觉得榴莲很臭，但现在闻起来很香呢？唉，奇了怪了。现在就是满满的榴莲肉，好想要吃一大口，把刚才的面团擀成薄薄的饼皮，像我这样慢慢把它拉成一块比较大的饼，先铺上一层厚厚的芝士碎，再铺上好多的榴莲，最后还要铺上一层芝士碎，就像包包子一样，先给它包成一个大球。OK， 再按成一块大饼，刷上鸡蛋液会更加金黄，放入我们的海式i7风炉烤箱，预热更快，效率更高，让口感更加酥脆，200度烤15分钟。哇，好香啊！给它切开的这一瞬间，榴莲就爆出来了，满屋子都是榴莲的香味。我们趁热来尝一口。天哪，这个果肉像流出来了一样，真的巨香！榴莲和芝士的搭配，我真的太爱了。快去做吧，一定不会后悔的。